一天吃好吃的，躲在别让偷吃。哎呦我的妈！刘成，师兄咋？哎呀，今天我这硬呢。咋的？哎呀，我今天还吃的饱。别呀，你看有点不皮呢，这鸡蛋。你说啥呀？我鹅蛋，烤鹅蛋。烤鹅蛋？你吃。不拿上吃吗？我吃。哎，我帮你扒上。哎。帮你尝尝。哎，行。你们有点像鸵鸟蛋的感觉。鸵鸟蛋也不大。你说正在烤的，谁好吃？哎，好吃你也不给我吃。哎，烤的蛋，哎，鸡这皮，哎，嗯，哎，没有好吃的。这一吃的，我这有肉。真香，哎，这能干，皮肉都香，没肉。哎呦我的妈！今天来个小生蚝，承蒙老马。哇！不偷吃啊！贼心你也有，不偷吃不可能。哎呦我的妈！好吃。这样应该不被发现。给他来点粉条子，那我能看着这种。你别笑。这是高手，哇，这是高手，这是高手。哎呦我天！这哪不是呢？有点咸的这个好吗？你干啥？你偷吃我东西了呀？整下水？没有，你这你咋这么吃下水呢？你找我上啥玩意？别想了，谁是啥玩意？
哎呀，生蚝，哎呀，男人的劲儿来，哎呀，那你不及时还不能让我吃呢。哎呀，这回家努力。哎，这他们太胖了。哎，来了，生蚝。越肥越。哎，真香。那胖，拿个凉快点。不好，要被发现了。你偷吃我生蚝你？新鲜他可偷不到。啥？你死明白？哎，骗你！哎呀，鸡蛋是的。这小麦面还给脂，真好吃，零脂肪非油炸。哎呦我的妈！那没了没了，我醉了。你别笑。我想吃肉肉，就要吃肉肉，吃饱才有力气和你逛街的牛肉。你别嫌我太重，要嫌我太瘦，我就会给你想要的温柔。我不管我。
哎呦我的妈！